完。张作在节目上义正言辞地表示，大家都理解错了，我们研制的4代战机并不是大家理解的那种，我们只是在歼10战机的基础上进行一点点的改进而已，不知道怎么就被传成了研制4代战机了。此话一出，不光老美放心了，我国军民们也都相信了。然而美军刚拆除生产线2年后，我军的歼20就横空出世。更令人无语的是，在研发团队的名单上，张作的名字还赫然在列，大家这才反应过来上了张作的当。老美更是后悔的肠子都青了。其实这些操作才只是张作忽悠大业的冰山一角而已。中国成功的把美国给忽悠了。这是我国最神秘的军方组织，凭借神乎其神的拍照技术，硬生生将20层楼高的航空母舰拍成了捕鱼船，就连最强驱逐舰也不放过，直接秒变未成年小快艇，更是凭借一张快嘴把老外忽悠的找不到北。那么战狐局究竟有哪些骚操